那里不送雨涵了，我送他。一会儿送着大车。哎，雨涵，你爸拿个杯子。走丢了，要赶着在雨涵面前的时候比较好一点。谢谢你呀。哎，疯婆子，我跟你讲哈，雨涵上学校，要是敢碰我动手，打死你！打死你！我你说你吧，哥。照顾你妈妈吗？行，你听话一点啊，雨涵。过几天爸爸回来收拾他。啊，爸爸忙，那挂了。
去找你。你看你都是你这个货。爸爸，你不要这样，妈妈这样好不容易为你。找到你，你好意思吗？从你和你妈妈那一天，我已经没有爸爸了。你滚吧，你走吧。谁呀？妈妈，没事，你不要出来啊。看一下，怎么了？我他妈的是个疯婆子。怎么了？那现在房子也拆迁了，我兄妹两个地方去，我们可以搬进来吗？嫂子啊。我知道错了，原谅我好不好？住进来，什么好意思说出这样的话？拆迁跟我有什么关系？那是你家，你们兄妹两个，给我滚！滚！你俩都给我滚！雨涵，我跟你说，我这样子都是你爸爸逼我的，所以我不会原谅他的。你对我不该说这样的话。以后你只有妈妈没有爸爸，你能明白吗？